我听说这个还有这个小富婆，这个愿意一掷1金啊，喜欢你。小时候对是吧？对，我刚从大学还在念大5、大4的时候，有这么一件事儿，就是2000年左右吧，那个时候是有过这么一件事儿，就是愿意给我这个一笔很大的费用，你就不要干这行了，没别的，就你别干这行了。后来我觉得吧，其实那个费用对我来说，那个时候已经是天文数字了。其次，我觉得人生好像就已经结束了，定型了，我自己的可能性没有了。所以后来想了想，就跟他说算了吧，这个事儿不太好。尽管唱，用心把这情緒歌中演，唱情歌，齊來一遍，無時無刻都記住掌聲響遍天。我唱情歌，又從頭再一遍，如情濃有點淚流難未免，任街起跌百子改變，每首歌是每張臉。